一群蠢货，拜伏在我的眼睛之下了吧？清河岛草药多，最近可被山贼抢，我顺手来个英雄救美，后面的计划也就好实施了。怎么凉飕飕的？笨蛋老虎，救命！看那边，是流星，快许愿！我要有一片天地是专属于我的，我希望会有一道光，是专门为我亮的。我相信有一个人是专门为我而来的。老帮主，一路走好！老头终于挂了，现在该我严雄当家做主了。烈风兄，什么时候收服的？打今儿起，光头帮就归我严雄了。要是还有不服气的，那就上来试试我的。咋回事？什么东西？地心，臭家伙！别收人呐！屁股